所以透过画面你可以看到强风豪雨中，这名穿着蓝色雨衣的骑士骑着车子消失在镜头里，后方来了另外一名穿着黄色雨衣的骑士，因为风势实在是太大了，他赶紧停了下来，并且帮忙把第一位骑士的头给压低，不让他被风吹跑。压车哦，对，那个距离来讲，对，他在帮忙。这个时候，这家烧肉店里也冲出了2名穿着黑色上衣的店员，见到骑士纷纷被强风袭击，差点摔倒，推车的推车，拉人的拉人。之后还有第3名店员也跑了出来，他们完全没有任何的遮蔽物，就赶着救人，超好心。而且3名热心的店员还把受到强风给袭击的骑士全都请到店里面喝热茶避风。随后另外一名阿嬷骑士也是一样，被请到烧肉店里来躲避强台。这种顶着风雨到马路上救人的好心举动，让穿着蓝色雨衣的骑士十分的窝心，特别 po 网表达他的感谢。这就是来自高雄热心店员抢救受灾骑士的情况。